在做脖子运动，就是拉动脖子这里的，让这里的肌肉，你做的时候就自己摸摸看，这肌肉有拉扯就是对了哦。因为这里的肌肉强化，呼吸道、食道、吞东西会噎到哦，这里卡卡的，这所有问题都会解决。那怎么做呢？就这样花，看这个脖子这里，这个肌肉有拉动啊，这个就对了。预知更多详情，可以联系我们。